金童玉女歌舞排，李天老母娘动用所有的仙佛来到我们的人世间，带着欢喜心来，让大家带着欢喜心回家，好不好？好。弥勒诸佛笑呵呵，弥勒佛看着诸位的花心，非常的欢喜。这艘叫法船，普渡法船，大道开，好不好？好。诸位，今天是非常特殊的日子，你们是非常特殊的人，我们只有跟特殊的日子、特殊的人，我们才有唱这首歌。我们来看看台湾人跳泰国舞，烧根灯来。哦。